10月21日，婚姻的奥秘。因此，人要离开父母，与妻子联合，二人成为一体。创世纪2:24。当神创造男女，并且建立婚姻制度时，他不是用掷骰子、抽签或是丢硬币来决定他们之间的关系。神刻意地将婚姻制度仿效耶稣与教会间的关系模式，这模式乃是神从起初就已经计划的。保罗从这奥秘所得出的结论是，丈夫与妻子在婚姻里扮演的角色，并非任意指派的，而是以基督和教会独特的角色关系为根基。我们已婚的人必须不断地思想神在婚姻里赐给我们的一个特权，透过夫妻关系的形式，让我们将那远比夫妻关系更伟大并且惊人的神圣事实显明出来。这是多么的奥秘和奇妙！这就是保罗所描绘的婚姻之爱的基础。当我们说夫妻应从对方的喜乐来寻求自己的喜乐，其实是不够的。丈夫和妻子也应该有意识地模仿基督与教会在神里的爱。不论你是单身、已婚、年长或年幼，我希望你能以严肃的态度来对待婚姻这件事。守约的基督与守约的教会之间的关系，真相的揭露乃取决于此。